它不是神機，但也不是花架子，而是一台方向做對了，聲音底子也確實能聽出來有想法的機器。但越是這種架構完整、功能多、鏈路長的設備，越考驗電路細節有沒有真正的收緊。所以它的 Hi-Fi 底子是有的，但電路細節決定它最後能走多遠。各位們大家好啊！這期咱們兌現承諾，拆解節奏坦克 M5 解碼器。這台機器在前面試聽那套 Hi-Fi 鏈路裡，它負責的就是數字到模擬這一步。系統出來的聲音乾不乾淨，背景黑不黑，層次穩不穩，很大一部分都從這裡開始。今天不聊玄學，也先不報參數，我們按老規矩，先把這台機器拆開，按功能分區把電路講清楚，看它的供電怎麼進化，數字核心怎麼走，模擬輸出是怎麼做的。如果你也想知道這台小解碼到底值不值，用料和架構是不是實在，往下看，證據都在電路裡面。拆解之前給大家強調一下啊，這些產品拆解了過後就是丟失了保修，請大家不要模仿啊。我們先卸掉後面板上面的螺絲，卸掉螺絲以後，拉出內部的主板，這根地線要先卸掉，斷開這根軟排線，就可以把主板拿出來了。主旋钮是一個實心的全鋁合金的，旋钮底部沒有看到有固定螺絲啊。殼體裡面還有一個主板，上面有一張黑色的絕緣貼紙，花了點時間把這前面兩個面板取下來，所以說大家不要模仿我們做拆解，一拆就廢了。這個是面板上面的一個小 PCB 啊，屏幕是直接焊在這個板子上面的。前面板也是一個加厚的鋁板雕刻出來的，殼體是一整塊鋁合金材料。這個是後面板，材料也是鋁合金的，只是它要薄一點。可以看到這個電源部分也是一個單獨的模塊啊，卸掉螺絲，把它取下來。電源上面用一個麥拉片做屏蔽，電源輸出通過一根排線連接到主板上，交流輸入一紅一黑兩根線，也是通過排線插在這個電源上面的。PCB 上有電源輸出的規格，大家看一下。關鍵的地方有兩個鋁合金的散熱片啊。散熱片底部還有一張灰色的導熱歸字貼，另外一面同樣有一張。這個節奏坦克 M5 我們已經全部拆完了啊。老規矩，先給大家展示主板，再來給大家介紹電路。DSC 解碼器這種設備，外觀和參數其實都不難做，真正能拉開差距的就是三件事：供電、分區以及輸出端的穩定性。這三件事做好了，背景才會黑，層次才會穩。做得不好，同樣的 DSC， 同樣的運放，聽感也能差一大截。接下來我會用最直觀的順序，把它的電路拆成你看得懂的因果鏈。先從外置適配器開始，看它把3路電壓怎麼做出來，怎麼過濾，再回到主板。看它怎麼把數字和模擬分開供電，怎麼把解碼和輸出接起來，最後我們再落到模擬輸出和耳放這塊，
看它到底是不是認真做的，值不值。這台進行曲 M5 到底是堆料湊熱鬧，還是關鍵地方做的扎實？後面的電路章節一一給大家解答。先從外置的適配器說起，它決定了後面整機底噪乾不乾淨。輸入第一道是 3.15 安250伏曼絨保險絲，廠家位置負責異常過濾保護。後面是一顆藍晶持恆電子 NTC 熱密電阻，用來抑制上電浪湧電流，再配一顆汕頭松田電子藍色壓密電阻，專門前衛雷擊電網尖峰。安規濾波這邊用了東莞台強電子旗下品牌 JKET X2 安規電容，把插膜干擾濾除。整流部分是一顆深圳固德沃克電子的2安1000伏貼片整流角，把交流变直流。高壓母線端用的東莞漢仪電子定制的10微法400伏高壓電解2顆做儲能，並配一顆插膜電感，構成高壓側的插膜濾波，減小高頻開關噪聲回灌。電源主控是廣東新賽威電子 SF5566D。按照官網的資料介紹，這是一顆15瓦級別的主控 IC， 負責開關控制。能量通過高頻變壓器分出3路次級電壓輸出，反饋與安規隔離這塊採用台灣億光電子 EL817光偶閉環調節，配一顆 JKET 安規 Y 電容，給供膜干擾提供洩放通道。次級整流主路用的是安徽東科半導體的 45R10V 和風式整流芯片，另外2路正負15伏使用的是肖特基2极管整流，3路濾波都是走2顆電解加插膜電感的派型濾波思路。主路用佛山利明電子1000微法10伏2顆加1顆插膜電感，正負15伏2路各用220微法25伏2顆，並每路配置插膜電感1顆。最後還有2顆佛山南建電子4印 H72P、H82P 3極管掛在正負15伏之路，做進一步的文波壓制與後級淨化。這個適配器屬於結構不花哨，用料一般般，但把3路電壓的濾波和穩定性做齊了。適配器把正負15伏和主路電壓送進主機後，先經過2次淨化，再用分區供電。模擬主電源這邊用的是美國安森美半導體 LM317與 LM337，做可調線性穩壓，分別對應正15伏與負15伏電壓軌，作用是讓模擬軌更穩更乾淨。電源濾波分2層，左右聲道主濾波用的是日本尼基康出品 FW 系列1000微瓦25伏8顆，這類音頻電解常用在模擬電源去偶與儲能。板子上還有日本尼基康 HD 系列330微瓦25伏，一共29顆。這更像是分區就地去偶的打法，數字區、時鐘區、DAC 區、開關邏輯區各自就近吃電，減少互相串擾。低壓分區由2類 LDO 負責，美國亞樂德半導體的 ADP7142 ACPZN-5.0 2顆，用來提供更低噪聲的5伏電壓軌，給關鍵模擬、時鐘參考電源服務。2是深圳台州電子出品的 MCP1802T LDO 芯片4顆，用於多路低壓分區，給 FPGA、藍牙、數字邏輯提供穩定的低壓供電。數字與控制核心上，藍牙部分是台灣聯發科旗下達發科技出品的 AB1565MN， 負責藍牙音頻接收。達發科技就是大名鼎鼎的諾達方案了。整機控制與同軸光纖輸入的處理，則交給深圳高雲半導體出品的 GWEN-LV1 FPGA 主控，負責輸入選擇、數字路由與系統邏輯，把數字入口管住，後面才談得上穩定解碼。解碼核心用的是日本旭化成微電子出品的2顆 DAC 解碼 IC， 型號 AK4493SEQ。雙 DAC 架構在工程上通常是為了更好的聲音隔離與差分輸出的組織方式。這一章我們先把供電與數字解碼骨架立住，後面模擬輸出怎麼落地才是真正見功夫的地方。另外，顯示與控制也歸在供電體系裡。安森美的 7805BT 給屏幕提供穩定的5伏。數字編碼器旋鈕，廠家未知。功能按鍵3顆，紅外遙控器接收器1顆，還有一塊負責人機交互的小顯示屏。都是由這一套低壓分區去支撐，保證整機控制不把噪聲帶進音頻鏈路。數字 DAC 只是把信號做出來，真正決定推得穩不穩、聽起來順不順的是模擬輸出及耳放電路。模擬前端與濾波緩衝部分，板子上面運放配置很豐富。德州儀器 TL082CP 這顆更像是在前面打底，負責輸入緩衝、濾波或者伺服這種基礎活。
SN74LVC 2G U04 双反向器芯片，給同軸光纖數字信號做波形整形。N15532P 屬於老牌經典雙運放，主要是把 DAC 後面的信號先接住，先整理順，像電流轉電壓、低通和緩衝這類活它都很常見。在後面兩顆 OPA1652 屬於更偏低噪聲、低失真的音頻運放，通常會放在更看重細節和底噪的位置。另外兩顆 LME49720NA 就更像是後級高指標模擬輸出用的，負責把前面整理好的信號穩穩地送出去。這一段的目標是把 DAC 輸出整理乾淨，把帶外噪聲、濾波斜率、輸出驅動這些基礎打牢。信號路由與輸出切換靠的是上海唯二半導體的 WSP6580Q 立體聲單刀雙字開關芯片，兩顆用於板級切換以及平衡模擬輸出，再配置3顆，作用是把不同輸入、不同輸出的路徑做選擇與切換，配合繼電器做靜音，避免切換時啪一下。耳機輸出這邊，日本富士通出品 B3GA003J 小型繼電器3顆，負責4.4平衡與6.35單端耳機孔的切換、靜音、保護邏輯。同時，耳機輸出區域還有深圳泰州電子 MCP1802T LDO 做獨立供電分區。復位按鍵按鈕旁邊也有一顆 LDO， 把控制與音頻關鍵節點進一步隔開，減少互相干擾。最有看點的是耳放功率輸出。這裡是左右對稱的離散推挽結構，每聲道8對4印 H5B、H6B， 也就是 BC807、BC817 3極管做並聯電流輸出。廠家來自深圳信通電子，這個結構把輸出電流分攤開，把輸出阻抗壓下去，同時把熱量攤平。官方把它稱為甲類解碼耳放，我這裡靠結構說話，這就是一套認真推耳機的離散輸出級。低阻耳機和大動態場景下更容易做到推得動、推得穩，不毛躁。電路講完，我來把這台節奏坦克進行曲 M5 它的電路優缺點做一個工程化收口。先說優點，這台機器的整體架構是認真規劃過的，外置適配器直接給出正6伏和正負15伏3路電壓，進入主機後再通過 LM317、LM337 以及多顆 LDO 做2次穩壓和分區淨化。這說明它不是一條電源走全機，而是有明確的數字解碼模擬耳放分區意識。再往下看，雙 DAC、FPGA、模擬開關、保護繼電器、離散耳放輸出級這些東西都齊了，說明它不是簡單的拼料，而是真想把解碼、模擬輸出和耳放這3段都做完整。尤其是耳放輸出這一塊，左右對稱離散推挽，每聲道8對互補3極管。再加重散熱，這套結構明顯是衝着推力、穩定性和低輸出阻抗去做的，但是缺點也很明顯啊。光纖同軸輸入這一側做得不夠規矩。從電路上看，雖然加了雙反向器做數字整形，但是沒有看到1:1數字隔離變壓器。那它在地環路、共膜干擾和前端設備電壓差隔離這件事上，先天就要吃虧。然後就是外置開關電源。本身還是成本取向，雖然3路輸出和後級淨化都做了，但它終究不是那種先天就很安靜的供電底盤，主機內部必須花更多的力氣去穩壓和濾波。所以這台機器的結論很清楚，優點是架構完整、分區明確，耳放輸出級認真；缺點是同軸輸入隔離不夠規矩，保護和靜音時序對整機控制力要求很高。這台機器不是沒有想法，而是想做的東西很多，但有些關鍵細節還可以更穩一點。兄弟們，最後把這台節奏坦克 M5 進行曲解碼器試聽篇和拆解篇真正的合在一起看。前面試聽的時候，這台 M5 給我一個很直觀的感受，它是把聲音底子先鋪平，背景相對安靜，層次不容易爛，聲音線條也比較規整。而拆開後發現，這種聽感不是巧合，它整機的思路其實就是在盡量把數字解碼、模擬、耳放這幾段分開，各管各的。外部的3路供電進來以後，主板還要做一輪穩壓和分區。雙 DAC、FPGA、模擬開關，還有繼電器，再到後面左右對稱的離散耳機輸出級，這整套鏈路都在說明，它不是隨便把聲音做出來的，而是整條聲音路徑都搭完整了。所以前面試聽裡的那種背景不張、層次不亂，現在回頭來看，其實在拆解裡都能找到對應的電路基礎，
但反過來說，這台機器的問題也恰恰出在這裡，它做的比較複雜，想要兼顧的東西很多，這就意味着它对整機的細節和時序控制要求會更高。也就是說，它的上限不是沒有，但它對收尾功夫也更挑。所以這台節奏坦克 M5，我給它最後的評價，它不是神機，但也不是花架子，而是一台方向做對了，聲音底子也確實能聽出來有想法的機器。但越是這種架構完整、功能多、鏈路長的設備，越考驗電路細節有沒有真正的收緊。所以它的 HiFi 底子是有的，但電路細節決定它最後能走多遠。測試為了解，猜試為真相，認真車載客觀輸出。我是李火車載，非常感謝各位兄弟們一直以來的支持和鼓勵，有你們的陪伴，才有我一直猜下去的動力。這期視頻謝謝大家觀看，咱們下期視頻再見。